老板，你这挖机怎么卖的这个还大的不贵，1万块钱。？1万块钱买一台，是不是有点贵啊？给我打点折。给你再送一台中呀。送一台我还嫌贵啊，能不能再多送几台？我再送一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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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够不够？6台。 1万块钱买7台啊？啊。行，成交，抓紧时间打包。